个操场这个根本就不适合我们700多名学生来跑步或者做其他的更加占用地面的一些体育运动。一入到学校的话，在这个动感音乐的这个带动下，孩子肯定喜欢，所以我就跟着去偷学了，就偷学了。觉得跳这个跟原来的广播操啊，那个你觉得这样比如这样比广播操好玩。好玩。